我儿子那个时候在学校去上课很自卑，人家都哭回来趴在我的怀里，就是不敢哭出声音来哦，多委屈在这怀里哭哦。然后戴口罩，他一直有时候戴不上，你哭给我看了，因为绑着绑着，后面当然是不一样了，外观也不一样啊。口罩那个疫情的时候，他别人可以口罩戴好好，他都没办法戴啊。啊，你不是要给我耳朵？妈妈，你今天又骗我，整我的儿子不是烂耳朵，同学会排斥啊。去公园也有人看不起啊，妈妈今天把你生一个没有给你耳朵的孩子，那妈妈就还你，我妈妈想办法还你耳朵，会给你健康。晨晨出生后才发现患有小耳症、耳裂和半边小裂，夫家把责任全怪罪在妈妈身上。因为一次的回诊中，巧遇主动关怀的社工，让一切的困境有了转机。更让妈妈庆幸，还好孩子生在台湾。他这个回去的话，在我们那边糟糕，那个医疗方面，他们这个回去真的是无救。大陆没有这样的特殊手术的医生，技术没有那个技术，你大陆的那边根本就没办法。好像我记得两个多月的时候，那一次我们去第一次去回诊，然后他拿了是我哥哥，然后他给了我一张名片，就是当下。没有，真的没有想那么多。后来才知道说，哇塞，还好有遇到佳怡。我们那个时候真的是雪上加霜，我先生就嫌弃得不得了。姐姐前面走，这个给我走，这袋子给我。你不是要开车吗？不用开，不用走的。没人支持我，他说你长得那么帅，一个好好的小孩，你怎么给人家生成这样？然后我公公的。就是心态，他有一点点，就觉得说孩子怎么长这样，那一句话对我打击还大，真的对我打击还大。生成这样不是我愿意的，我不愿意把孩子生成这样，所以我就发誓说，我不靠你们任何一个人，我要把我的孩子从没有耳朵，我要把他救成有耳朵，从不会讲话要救他讲话。最心疼的就是有一次他从学校里面回来，他说妈妈。我说你怎么了，弟弟？他爬到我怀里面，就是有点很委屈，但是又不哭，不敢哭出声音来。他躲在我怀里面，他说：“妈妈，今天的同学笑我烂耳朵。”我又心疼，我很生气。你怎么可以笑我儿子烂耳朵？隔天我就联系了这个卢园基金会这个李佳怡社工，我说这个状况怎么办？他有一点心里有点难过，怕有点叛逆，不敢去上课嘛。然后那个佳怡，他第二天就联系帮我联系学校，然后去学校里联系，帮我联系那个老师，然后说他妻子去这个学校给他们上课，让他们认识这个小耳症。因为你不是这个学校，今天是我陈一成这个小孩，但是两天不知道会遇到多少个小耳症或耳裂的小孩子，大家一样会排斥，一样会耻笑。哦，这段那一次，这段让我很意外哦，很感动哦，因为我那时候我还不敢跟老师讲说这个事情，然后佳怡就打电话给老师，老师有同意，他们有去学校给这个一二三班的幼儿园的三班全部有给他们上，带着陈晨有给他们去上这个课，让他们认识什么小耳症是怎么来的怎么去的，只是叫他们认识小耳症，他不是烂耳朵。然后他回来就很开心，他说妈妈今天大家就给我道歉，说以后不会这样笑我的，他说我的耳朵会长出来，很开心。他回来那个语言马上就不一样，就笑呵呵的。后来这个危机就解除了，但是后来有去公园，有一些人会笑他说为什么你的耳朵长这样，甚至有三四个四五个围观过来看。不舍孩子饱受异样眼光，加上晨晨从五岁开始就主动想要有个新耳朵，让妈妈下定决心，不论多苦都要重建孩子的耳朵。历经波折，终于在2022年完成了手术。因为前面很多人在排，我们等了两年多，然后每次去看，然后我就说快了快了，医生快给你耳朵了。他其实陈晨是希望还有希望有个耳朵，但是他害怕痛，所以我不跟他分享这件事情，不要让他害怕。因为他进去手术的时候，他拉我手拉很紧，他希望我陪他，然后我陪到他就是麻醉昏迷之后我出来，在外面就等了十几个小时。当我手术做完以后出来，我儿子看到我，妈妈你去打火、哦、他看到我穿防护衣防护帽防护衣、哦、我听到他讲话那一刻我心里好激动、哦、我儿子怎么那么勇敢，都没有叫痛也没有叫哭，好像比较活泼比较开朗。
然后开心的时候走路屁股一扭一扭的，一翘一跳的。只是在公园玩耍，这样简单的陪伴却对晨晨一家来说非常奢侈。因为低收又单亲，妈妈为了给孩子更好的生活，几乎没有时间休息。我拼命的工作，我其实我也很想在家里好好休息，陪陪孩子长大。我很想像正常妈妈一样陪着我的孩子长大，毕竟他们只有几岁的孩子，他们真的很需要我陪伴。但是我们租了家的房子，他们还要十几年的成长，还要上学，还要过程，我还要给他们更好的生活，我必须赚钱。我曾经在大陆就是因为我的家境很穷，我被人家看不起，我不想让我曾经经历的苦，曾经被人看不起的画面，我不想就是留给我的孩子，在我孩子身上再发生。所以你要必须去努力啊，你总不能一辈子靠人家吧，对不对？你现在不努力给孩子看，以后孩子也不努力，好，孩子也许就是会学得不好。很谢谢他们做我的小孩，更谢谢我有个懂事的女儿，然后治疗了妈妈一切的那个病痛，很谢谢他们很健康，然后就是很多事情就是会给妈妈就是快乐。我能走到今天，也因为我有这一对很可爱的小孩，我才有这么大的动力，我才不怕苦，不怕累，不怕痛。没有受过教育，小小年纪就开始赚钱养家的晨晨妈妈，嫁来台湾后也吃了不少苦。虽然是单亲妈妈，但她用爱和感谢克服一切难关。晨晨的新耳朵，姐姐的乖巧懂事，加上母爱的力量，让一度有缺角的他们都重获自信，越来越好。前夫有时候也会帮忙，他有时候也会帮忙，他有能力的范围也会帮忙。他现在好很多，受孩子的两个小孩 的那个力量，他现在改变很多，也好很多。前夫也多多少少有在帮忙。如果家里有像遇到像我这样的家庭或者这样的小孩子，我们不要对他偏爱，我们不要对他放弃，找到对的出路，小孩子一定会有救。不管今天家人对我们的排斥，社会对我们的看法，不一样的目光，同学对我们的耻笑，这都不是重点。重点我们做母亲的要有一颗坚定的心。孩子觉得说，我妈妈都没有嫌弃我啊，这样他很快乐，觉得说有人支持他，他也会成长的长下去，他也不会叛逆。观念在家人，不要放弃这个家人的概念，家人的支持比所有的支持都重要。妈妈今天受到这所有的帮助，以后你们要帮妈妈去，就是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人，帮我把这个恩情就是还给这个社会。做人要懂得感恩，我们才会幸福，知道吗？